咳嗽带来的烦恼。多年前，每到冬天都会咳嗽，白天都是短暂的咳嗽，夜晚半夜经常咳醒，非常的难受。为此跑了很多的医院，拿的药都是西药，而且很不便宜，反反复复总是治不好，困扰了很多年。冬天是我最不喜欢的季节，家里人经常会给我说一些老人传下来的偏方，而这所谓的偏方却给我带来了意想不到的效果。比如短暂咳嗽少痰，白痰就用雪梨和川贝治疗，效果特别好，也可以去市面上购买雪梨川贝枇杷膏，效果也是不错。不过我比较喜欢自己动手做，把雪梨切开，把中间的核挖出来，把川贝枇杷和冰糖放进雪梨上，然后上锅蒸20分钟即可。一日2次快则2天，慢则3天，没有抗生素带来的烦恼，对身体健康很不错。我们家里或多或少都会备点季节性的食疗养生药膳，每到秋冬季咳嗽都会不断。我记得我小时候，妈妈带着我去姥姥家，一进门我就开始咳嗽，姥姥急忙就问咳嗽多长时间了，然后从陶罐里倒出来一些汤汁，远处就能闻到酸甜香味，特别清香。然后姥姥让我喝起来酸爽润喉，我喝了有3天，咳嗽竟然好了。这个记忆一直留到现在。后来我问我妈那是啥，妈妈告诉我那是黄桃汁。这个方子是黄桃1斤，白糖1斤，一个陶罐黄桃要选取夏季刚从树上摘下来的北方黄桃，黄桃洗净放到陶罐里，1层黄桃1层白糖，装满密封，埋入土下50公分，膝下埋藏3个月即可食用，也可以长时间埋入，时间久了就会有酒味，特别好喝。入秋时我们通常会喉咙特别干燥，嘴唇起皮，一般郊区的田地里都会有桑树，特别是深秋，在远处就可以看到叶子比普通植物落得晚。我们选取桑树的叶子一定要霜降过后才行，这时的叶子才有药效，把采来的叶子阴干备用，喉咙不舒服、干燥、咳嗽都可以泡水喝，桑叶的功效还有很多。